欢迎继续看上届关心地方的南投新闻。南投县文化基金会今仔日伫县区文化局举办30周年艺术嘉年华暨文化档的记者会，要来宣传对5月12日开始到23日将办理的暨文展览，总共的152件作品要伫文化局来做展示。副馆长陈进兴也特别邀请大家做过来支持艺术的创作，也协助咱南投县的艺文活动会当继续成长。优美阁好听的表演，为今日记者会活动开场。南投县文化基金会今日伫县府文化局举办30周年艺术嘉年华暨文活动的记者会，预计从5月12日开始到23日办理暨文展览，总共有152件作品将伫文化局展出。我们这次的活动，在5月12日有一个义卖的活动，那么就希望能够爱好艺术的企业界的朋友，或者爱好收藏的各位朋友，能够多给我们鼓励。因为南投县虽然是比较偏僻，但是我们的艺术活动一直蓬勃的发展。南投县文化基金会目前已经成立30周年，是不断协助文化局推动很多艺文活动，不过近年来受到经费减少，加上希望可以有更多的资源来协助推动，因此是邀请到县内各界艺术家来共同参加暨文。那我们了解这30年来，其实协助文化局办理相关的一个，无论是动态、静态的活动，都是具有相当的功能。1亿多的基金哦，其实一年整个利息才100来万，100来万如果以6都来讲，他们一场都至少要1000万，我们一年才100来万，所以这个数目是天壤之别。那我们看到这么多的老师、大师还有艺术家呈现出来的书法还有艺术、在这里可以呈现出来，看到他们这么多的这种善意、来这一次的义卖活动，那我们感觉非常欣慰。这次艺文展览活动的作品有将近130位县内知名艺术家来主动捐赠，每一项作品其实代表各界对南投艺文发展的关心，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前往支持参观。记者刘璇，长报道。